9.6 综合实例超重低音效果的制作。下面用实例来具体介绍如何实现超重低音效果。启动 ProMIS-CC。新建项目。新建序列。执行文件导入命令。弹出导入对话框，选择要导入的素材。在项目面板中选择时尚家居素材，按住鼠标左键将其拖入节目监视器面板中。在时间轴面板中按住 Alt 键不放，单击并向下拖动音频1轨道中的音频，对该音频进行复制，并放置在音频2轨道上。在效果面板中展开音频效果文件夹，选择低通效果，将其拖到音频轨2上的音频素材上。选择音频2轨道中的音频素材，在效果控件面板中设置低通效果属性中的屏蔽度参数为1500赫兹。预览效果。综合实例超重低音效果的制作的讲解到此结束。